赛起，洛杉矶湖人队引进勒布朗·詹姆斯，成为西部另一支豪强。俄克拉荷马雷霆队不仅仅顶薪续约了保罗·乔治之，还留下了上赛季全部核心球员，更是在自由市场引进了诺埃尔。而金州勇士队更是在凯文·杜兰特、斯蒂芬·库里、克莱·汤普森、德拉蒙德·格林的情况下，仅仅以一份迷你中产合同就搞定了德马库斯·考辛斯，实现了阵容的升级。而反观休斯顿的火箭队，他们除了在自由市场开启的那一天宣布顶薪留下了克里斯·保罗之外，在自由市场几乎毫无作为，甚至现在在已经将又触发奢侈税起征线的情况下，还没有续约克林特·卡佩拉。即使达雷尔·莫雷能够以一份比较低的合同续约克林特·卡佩拉，那么他们也没有足够的薪资空间来继续补强。更何况现在自由市场真正适合休斯顿火箭队的人并不多，而显然如果想要继续补强，那么达雷尔·莫雷下一步需要做的事情就是交易。而现在看，有一支球队现在正面临重建的局面，即使他们上个赛季还进入了总决赛，但是这个赛季他们却面临着重建。这支球队就是失去了勒布朗·詹姆斯的克利夫兰骑士队。当勒布朗·詹姆斯宣布加盟洛杉矶湖人队的时候，很显然克利夫兰骑士队就面临将要重建的命运了。即使他们还拥有今年的八号秀，但是显然不可能指望一个新秀就率领球队打进季后赛。虽然上赛季多诺万米切尔刚刚完成这一成就，但是克利夫兰骑士队的这些拿过总冠军的老将可不会轻易就让一名新秀成为自己的老大。所以对于克利夫兰骑士队而言，他们面临重建，所以现在对于克利夫兰骑士队来说，他们甚至可以交易走他们的当家球星凯文乐福。根据 Baseloid 的消息，虽然克利夫兰骑士队口头上不承认他们想要交易凯文乐福，但是他们却实在兜售乐福。显然这个时候休斯顿火箭队可以趁机对凯文乐福发起冲击。休斯顿火箭队可以用莱恩安德森加齐纳努欧努阿库加2019和2021年首轮前来得到凯文乐福。虽然休斯顿火箭队战绩看首轮签或许不值钱，但是随着下个赛季的改制，每支球队获得前三选秀权的机会也大大增加，而选秀权的价值自然也水涨船高。而如果休斯顿火箭队能够得到凯文乐福，显然对于自己实力是不小的提升。虽然凯文乐福在防守端还需要更进一步，但是凯文乐福拥有着休斯顿火箭队所没有的总冠军经验，更为重要的是这样一来，休斯顿火箭队还可以送出自己莱恩安德森的垃圾合同。只是唯一需要担心的就是德安东尼该如何合理利用他了。如果这笔交易真的可以完成的话，那么对于休斯顿火箭队来说，很显然新赛季他们依旧会成为金州勇士队的最大挑战者。